还有几名继承，不能老少私作三生。王老夫人传下话来，众位该王朋友，每人少时大敬一锤，老酒赛金来。哎呦！哇哈哈哈哈哈哈！有请王老夫人。王老夫人，大人，琳琅新婚结成，本院特来祝贺。与老大人贵子，老身贵不管当。大人，请。蒋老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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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就是冒着大风大浪那就牛翁姑娘的女士吗？与你蒋老可见远淡也，女士高峰，令人钦佩。江南相救，这是应该的。大禹神家别无他法，送上2条塔后鲤鱼，全做合理。哎呀，还是我的呢，管家，快快拿去。哎呀，再顾再顾啊！王老夫人，在你这位大传人的关照之下，建堂院内应算结得威顺正风，本院应承报朝廷，为你请求皇上进表吧。应算结得乃是分文。可惜王老夫人，大人请。九爷请。不能进去，不能进去，不能进去！你们不能进去！哎呀！
喜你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魏霞，是老太太派我来服侍你的。多谢婆母关心。哎呀，少奶奶啊，你福气真好啊！今晚和他纷纷在谈论，多少新娘子不幸。他乃巧言易服句，家境已经结衰微。你管那通往天津的花翎了，风花作摇曳你，万一这书上台上把宝箱，只管把亲娘紧紧。多谢。请坐，请坐。大娘光彩。少奶奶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我去把老太太请来。天堂江上三高难道新郎他不？开门怎会愁苦？莫不是设置倒卖成王门？忙想起那首江上草鸡来，十指儿长留长恩，三层长把事情成，岂能给差此称兄把有还生？心急起拍马，郎君为旁坐。
怎么一回事啊？这快讲！娘，那一日母亲女儿举罪名，才子落进了包厢归民心，三高将他当下罪。这封情，这伤疤，竟是你妹才害命，你听见真。龙儿，娘，你也自昨日上天了，你竟把为娘教到谁忘记？不怕你无法他帮送公道，要为苦命一心把冤伸。娘，走。娘，还在王家三太淡定，你去扫了孩儿一条命吧。婆婆，娘，婆婆，娘，婆婆，哎呀，叶子啊，总说为娘讲叶子，只怕叶心冤中娘的言情，言情呀，千回恨，万回恨，悔不该一时愁把胆变身。浪子回头金光湾，我愿得天把四门。王金龙倘若再去做坏事，将来记定后问生。叶子，我还不由我滚了他去。是。凤儿，我的好媳妇。哪里一心一志望家人？凤儿拉你不可，生命宽得面，多少黄梅，你怎能留下王家一条根？阿婆永世之恩情，从今日情愿破碎颠倒走。我为败来，你为真。
来访山高恨，足以未来父子义。凤儿，凤儿。伯伯绝不怪你，只怪我养子不教，才落得如此下场。夫君，我对不起王门祖宗，更对不起苦命的燕西呀！来回步步他算爱身，他要儿媳嫂是他冤家夫妻之挂名，生不与他同怒长，死不与他长同分，愿与步步长相伴，情愫修一百关。凤儿，婆婆，凤儿啦，你这眼中尽百物，身子劳累，这是我亲自为你煎的人参汤，你快趁热喝了吧。婆婆，我哎，身子要紧，快喝吧。多谢婆婆。哎，凤儿，我看龙儿今日来山贼迎着，是有悔改之心。休要低他。好，不敌啊！为相，凤儿啦，你我不惜相依得有今日，既让你恩兄结难相聚。为了了表诚心，我特地做了一套新衣裳，你带我送给他吧。此次也老婆不费心，牛婆赔心了。凤儿，我去张罗一下两定四早之事啊。为相送老太太是老太太真好啊。
光求情，谋生要紧啊！喏，我特地挑了2条咸鱼送给牛凤妹妹尝尝鲜。以后啊，你就不要再给少奶奶送鱼送虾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少奶奶啊，已经70年纪，不结婚行啦。啊？他刚新婚，为什么要70年纪？啊？经过少奶奶啊，带我下亲姊妹也好，可她遇过啊这么独立。哎，江老大哥，还是你去问问他吧。来。牛凤妹妹，江老哥哥，牛凤妹妹，江老哥哥，你怎么到今日才来？哥哥我是来了。妹妹，看你面色，你莫非病了？啊，我没有病。哎，你比有之前瘦得多了。妹妹，你不在兴旺恰到金堂，这我跟伯伯千手百分，带发修行。啊！刚刚新婚就带发修行，你这是为什么啊？为什么啊？哥哥，牛凤命苦，哥哥你不必再问了。牛凤，你我患难相交，结拜兄妹，有啥心事快对哥哥讲嘛。牛凤，欲哭不得真心话，把我家堂当为人，你咋不把真情讲？从此不进王家门。我的侧躯被
此事闹出去，婆婆她听为怕断亲情，为报冤仇伤他命，叫我娘怎能生心？难道你就关心情缘，踩着王家受苦一辈子吗？牛夫，命苦，我是反本无奈呀。既然是此，将郎告辞。哥哥，妹妹，你身居危难，要处处小心。再有风吹草动，马上叫外乡来报讯。哥哥，我一定为你做主。哥哥，哥哥，这里心意一套，内婆婆亲手为你缝制，千真万确，也是他老人家的一片心意。看着红了头刀，穿在我大女人身上，只怕将郎消受不轻。妹妹保重，哥哥稍后再来看你。哦。将啊，将啊！糟糕糟糕真糟糕！大嫂进走红难逃，小魏香你快快跑，小魏香你快快跑，快快跑！知道一步不得了，知道一步不得了啊！一子里呀，一子里呀，一呀一子里一莲花。蒋老大哥，蒋老大哥，蒋老大哥。屋里有谁吗？是你，去修。王少爷，月黑风尘，你来做什么？啊，无事不等三宝天，我们夫妻时候就修天有所分啊！闹，
逢人区区不离，万句包含一儿。王金龙，你想收买我？呀，说的那么难听干什么？去兄，信阳当初你流浪来到秦当门，我娘帮你立了身，此恩谁为当土报？为我翻脸做臣人，你娘听着我铭记，儿子英雄我很难平，你眼睛怀孕一条路，什么路？去讲弃我从山，从左城公堂四十去回贼，还我一枚死于身。好你个贱郎，好言好语你不听，硬要出来走强人，你可知太毛扁担因为团，将我切了身都切了心。哼，你想搞我，那是做梦。你想怎么样？哦，要你的命！好下去！与我上！江郎啊，江郎，你上西天告唐去吧，走！江大哥，江大哥。
你上若为家，龙儿。娘，这件事是你管的。娘，瞒天瞒地不瞒娘，是我管的。你娘，他明天要去公堂告我们，孩儿也是不得已而为之啊。三姑。三生独生命中。
外面，玉凤背上停在上，日子方从人不见，回想这种事蹊跷，邻里纷纷托留言，只怕一朝是败露，结算世家要求断，求断。那么阿弥陀娘，袁太爷来了。黄老夫人，不大人，请坐。请。王老夫人，下官接你报喜来了。哎呀，老身还有什么喜事啊？月牙接到诏报，王老夫人顺得奏折，皇上龙心大悦，已经下旨进表了。好，但等生死一到，孩儿要踏实陪葬，把潜逃元老踏个千百提送。换色万官对我王某是个不是王氏，小畜生，你把为娘害得万不该哭吗？娘，只怕钦差盗雷之人，正是我王门坍塌之事。大人，王老夫人你家少爷已将他所闻之事一一告诉下官了。也罢，日子累晚不多，老身从此有在，他既已死生，生病大人不，起来，起来！大人，你可要实话算话呀？哎，当着，下官正为此事而来。大人，你王老夫人，以下官可来，少爷不哭不报，金表不哭不要，只有他所闻之事，必须严加保密，万万不可泄露。倘是错扬出去，后果不可设想啊！此话怎讲？一旦泄露真情，少爷性命难保，王门从此绝后。他是九千之下，你为何面目去见王家祖先？一旦泄露真情，王老夫人全命扫地。皇上正路天要研究，你从之不教，终之作恶，万劫不顺，前功尽弃，上前不赦，只怕难逃牢狱之一旦泄露真情，下官难道欺君之罪，不但要丢掉头上这顶乌纱吗？只怕连身家的性命也难保。大人，黄老夫人，怎么办呢？大人，你快说呀！哎呀，黄老夫人，因喜大下官有万杀于贼，深谙全尽苦消灾，一见
回乡觅人真，二为江郎离分悲，三为牛翁小顿司马中口再三载，实在本该咱娘子情张扬当作该此念做该。陪到皇上金表下，你我同去。夫人来，他身告诫，他身告诫。此时来了，只有横下一条心了。娘，儿要的就是你这一句话。奉兄画戟，在此一句。哎呀，阿弥陀佛，这个。他们以为我死了，可是他们哪里想得到，少不是家我又回来了。我恨不得一把推倒这传宫厅。他虽这一关应该不是皇家判官，衣冠们迈不下江郎前头。王金龙，我今朝家老坟前家包头了香不求婚。原来是个下野花郎，三姑。这位画郎，看你衣衫破烂，一身风尘，不知家是何处呢？我已经没有讲了。听你口音，好像是本地人。平日之身实在可怜，今逢清明寒日，我们王府迎传。在城内设本施作，你可以前去就日，还可以就夜自定你。我不能是二能看，夜路相逢，他听是愁声。这花郎好似曾相识，一时恍惚记不清。
多谢施主，我这就去，我这就去。怎么记不起来呢？到派上去当替，当替。请少夫人。
姑姑已遭虎纹身亡，落得死国难寻。我就在姑姑归天之地，烧此一首衣冠中，文上请你算姑爷，表彰恩兄功德。父代我之家之辈，家郎哥哥啊，却是被王家所害。哎，妹妹，你此话怎讲？姐姐，落叶放火虐杀家郎的，却是王金龙。姑子，是他。那天因为我宽破一门，连夜出征报信，火中举出姑姑。上屁股塌下，既是重返邪道，怎要寻你同去高堂？是此事来，家郎姑姑他玩我他被大火烧为野鸡，已经烧没生命了。去把他们引开。你快去找姑姑，明日我去城东娘娘庙烧香，你们在哪里等我？共上报仇大计。好，你快追。请上妹妹上床，千万不可舍呀！快追，快！哎呀，这才是巧事，我快去寻找家郎哥哥。哎呀！魏香，魏香啊，魏香，你将我寻得好苦啊！这次我与你拼命，与我打！金龙，只要我万一一口气，我就要告你。我为叫你一口也是不出话来的，带走！要命要命真要命！我母欲把李扎生，快到王家大院去，快快好生真抗争，真抗争你呀一莲花。
去吧。婆婆，我想你把这几卷《金刚经》抄完，献作随礼，以后为婆婆消灾延寿。难得媳妇也偏小心，我叫你去见神堂去。孙婆婆。少奶奶，当上了。哎，深更半夜的，你到金堂来干什么？我是王少爷之意，借来收铺一个丫鬟。丫鬟，金堂乃王家礼服身体，哪个丫鬟管长进来？她不是14路吗？只是这个丫鬟有点特别，她与少奶奶啊。哟，听你说嘞，倒是我把她藏起来了。不，少奶奶千万别误会，我才不过是实话实说。那个回乡啊，回乡回来了。你们在抓他，他怎么不来找我？少爷再三关照，千万不要让他知道。可我还是留了城，我该打。管家，你这是老太太落实谁干？我正在为她观草水晶，杀死你冲上了观音菩萨，这水晶可去草不成了。
老奶奶，奴才有几股脑袋，我盯上观音菩萨，我老太太的手段，拜我少奶奶多多保我，多多保我。我已代发许意，不将赵平生麻烦。是，老奶奶，奴才这就走，奴才这就走。妹妹，妹妹，妹妹，你的伤。那好，河源城边有苦事，你赶紧爬出去，立刻到江门哥哥面上。等等。听说欧伯来了，你快追，我等着，快追！好媳妇，太辛苦你了。还是不来。哎，哪有不来的？更何况这趁晚了家啊！来，趁热喝了这温参汤。多谢婆婆。婆婆，这碗参汤欢迎婆婆食用。哎，我甚至外孙硬朗，你凭体虚着，还是你喝吧。此次太后是草文水尽，再喝去世。想起当初是怎样，那时代不人顺俱为婚，几人记得心欢畅，自从寻思报孽子，每年自查图你看，仆人也难自拔，青石板独自光啊，百花映若不为，悄默雨水发花，月去是谁怕如浪，相思了断怕怨了，大人为可与冤家呀，夜里长梦几无常，这样的日子何时了啊？总算是望边高挂一场望望。快，我想到哪里去了？
关键时刻，岂肯随之心愿？媳妇最好，毕竟是我王家后代，稍有不成，应遭灭门之灾。坏得这一横遭，死托于他。婆婆，啊，你我叹息。凤儿，我的好媳妇。可惜我也是结伴在明阳，明朝看完寿堂，更可惜于是情丝送别来，忘恩熬堂多用光。我担心当着钦差大人面，难中不中是一桩。你与龙儿来办事，总不能一前一后不曾用上。婆婆她知我冤深，恨爱她，因此苦恨不计长。她分明对我做事团，啥不应要欺虎娘，倒不是深邃太岁依了他，你是真好冤长。婆婆爱妻从小多情事，懂得三纲并不长，金龙水船对牛风，一步步恩深义重深情娘，明朝百岁因他离，我听说天意吩咐，与他上水堂。好媳妇，你能自此委屈纠结，做婆婆的总是纠结也明不了。婆婆，爷爷睡了，洗洗去吧。好。也好，剩下我一包披萨。
这，王老太太老实踏实，怎么藏起这乌七八糟的东西来了？这，管家，啊，少爷，魏相找到没有？少爷，奴才随便子不见人影，他的是他走了，真是无用。等为钦差到家，倘若不，少爷，那魏相一层样罢，让他再受不起老黑。要免西门五陈袍1万。是。王三钦差与司大圣送递驾到。王上钦差与司大圣到。侧进。侧进。谢东院恭迎大圣，前去往日叩见大圣，老夫最终相亲之后回应大圣。免礼，大圣请。大圣请坐。大人，下报奉旨送别，什么老夫人落着大罪，不人上
了一个长曲王人，听说老太太60大寿，皇上势必定要前来长曲奏。长曲盲人，哎，盲人长曲不等大雅之堂，上他问你，让他走吧。慢，御史大人，听你口音，好像也是前堂绅士。哎，真是。不妨将那盲人上得堂来，为他生唱成一团，家乡小曲。好，少小离家，乡音离改，才能听到家乡小曲，听上格外亲切。好，此次将那唱曲之人唤上堂来，为御史大人助雅兴。江湖长曲先生，今朝御史大人才说，想听听家乡小曲，你要将好听的唱来。知道了，快唱来，唱得好，从中有赏，快走。停了。接着堂上那一音啊，小子开唱新闻。新闻出在街道远，请我放雨过他人生，他人生他人这里真是青河黄呀！唱下去。大人生啊，出了名啊，一莲花七树叶问八卦音，岁3年喜临门啊。传风听一莲花。好，送得阳春，唱得好。上文明实了。是。那上一文银10两。怎么？一少唱得好，再少
三娘，小龙，长曲先生，你笑什么？大人，是小民失礼了。你请说将来。大臣，我小时人多为人传，我真家风多情传播年了百岁名神结神恩，两颗心中之作，是说了也必在光。大臣，前堂江上三州人才名才非轻，杀人灭口与防风强力定备。黄水明，各级官府其他平。既然堂上。小丽丽，小丽我为多法国带皇妃，经过午夜奔波于皇大守城，事后举行旁人所言，句句是法，陈平真虽要告你诬告之臣。当然，我家苏安的条条才令不为大臣，来呀，大臣，将他不要成臣。尽管是此方式。哎呀，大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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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将我和兄子节约进度，听候审裁。王子元，背着财，你以我为算，狼狈为奸，蒙蔽圣体，已犯下欺君大罪。本清朝命你为杨儿子挂印提裁。是。三位有此一举，可亲可佩。本清朝保将兵，该是你们呐。大人，时机趁热一些，你们回家去吧。谢大人。